今年寒天，台湾开始盛产柑仔类的水果，市面上一般较常见的是柑仔、碰柑、柳丁等等。但是你敢有听过或者是看过、吃过帝王柑？花坛乡果树产销班第四班所栽种的帝王柑，当着时甜蜜的滋味是让人愈吃愈煞嘴。咬一嘴甜不不佮多汁的帝王柑，香气是充满伫嘴内。赞甜哦！每一年十二月是帝王柑上市的季节。帝王柑的前身是中国大陆山东的贡柑。传说清朝有一位皇帝，微服出巡下江南的时阵，当地居民请皇帝吃。当时皇帝一家因为真喜欢，所以就要求每一年进贡入皇宫，所以贡柑也叫做帝王柑。花坛帝王柑因为鲜美多汁，而且果肉阁真幼。吃起来真甜，所以是深受消费者的欢迎。这皮薄吼，阁有汤，这是帝王柑吼，因为伊这是迄、那个伫咱西西游了后一个月吼，西西游头大约头是十月二六啦，吼头升降啊，升降以后过来一个月头帝王柑，吼啊这帝王柑这出来头十几年也有啦，一二十年啊，十外年啊。哦，啊，伊这是皮真薄，吼，啊，伊的口感吼，甲属于柳丁啊，甲属于柑仔类安尼吼，综合，吼啊，真有芳气。只是伫现场会当看到生满了杂草，草是发了要比果树搁较悬。农民表示，因为这是采用草生栽培，绝对无喷除草剂，所以干那会当用挂草机豆豆啊挂。这草吼，就是草生栽培。因为吼、哦，咱就是坚持无要洗除草剂，吼、哦，因为咱这个农作物伊这款的吼，足惊年年春的啦吼，啊，你甲洗落，伊长就真够败啦，吼、哦，这足惊黄龙病，吼、哦，啊，咱坚持就是用草生栽培，啊，草长啊，甲拔掉，拔掉了，吼、哦，啊，伊就变作草酸，啊，草酸就是白种肥，咱就对啦。帝王柑并无真大粒，但是皮真薄、真细只，果肉真透明，吃起来真清甜。欢迎乡亲有机会会当到花坛品尝这好食的帝王柑，享受帝王的享受。新中华新闻北平林花坛采访报道。